各位你们好，这里是新西兰的奥克兰，我们来到心理教练、咨询师，也是催眠师蒋老师的工作室来采访他，采访蒋老师。蒋老师你好，你好，老师。蒋老师，其实呢，这几年呢，咱们国内呢，把小孩注重小孩教育哈，都把小孩送到国外来读小学呀、初中啊、高中啊等等哈，我们把它称为小留学生。小留学生的概念呢，是要有家长来陪同的，所以呢，就产生了一批叫陪读妈妈。在新西兰呀、澳洲啊、美国啊，到处都有这样的陪读妈妈很多。那他们把小孩送到学校去之后呢，他们就有他们自己的时间了，因为他们基本上不工作嘛。那有时候呢，有些妈妈呢会积极的融入社会啊，会参加到当地的这个活动当中，会很快乐、很高兴。但也有一些人也陪读妈妈就会焦虑。为什么焦虑呢？就是因为新西兰西方的教育呢，在小学啊、初中的时候呢。他们学习时间很短，比如说早上9点送去，下午3点就接回来了。然后没有作业，然后这些妈妈就觉得，在中国的话，那做到12点都做不完的作业，怎么这是3点钟放学就没作业了，就是玩。所以呢，她又产生一种焦虑，她觉得，哎呀，这怎么行啊？这得找人补课啊，这得这啊那等等，又恢复到其实是生在国外，但是呢，想象又回，就是她的做法又回到了在国内的那种做法。她思维没改过来，价值观没改过来。对，问题怎么办？怎么办？简单的讲，就是说你的思维得改过来。那你到底选择什么样的一种标准，怎么样一种价值，对不对？你选择西方那个生活价，那个生活方式，那种价值观，那你就要按照这套来的，你不能按照，就是你要改变，你要改变你的选择了。你就说你不能说是，有的地方改了，有的地方不改的。至少在学习这方面啊，你得按照这套标准来的。那么。这个是一个表面的说法，但是呢，更彻底解决这个问题的方式啊，我想跟所有有焦虑的人说啊，其实你每个人我们所担心的东西，你焦虑的对象都是不存在的，是假的，是你在自己骗自己。是吗？对，就是我们都在担心一些根本不存在的事情。OK， 就是比如说。那比如说陪着妈妈担心孩子如果这样玩的话是不是以后就没出息啦，就是会不会考不上，人家都是去辅导，我孩子没去辅导，没去做作业，都在玩，他担心以后会不会考不上好的成绩，上不了好的大学，这些都是假的。因为新西兰所有的人都在玩，所有的孩子都在玩，但是还是很多人是考上好的学校，有的人是考的没考到好的学校。所以你只是说担心他花多长时间的学习，多长时间在学习，跟这个孩子最终能不能上一个好的学校，以及最终这个人将来有没有出息是没关系的。有关系啊，我觉得。没有关系，没有，基本上是没有什么关系的。为什么呢？那么很简单的一个例子吧，你说一个有好的，考上好的学校，上了一个名牌大学，他就有出息吗？从比例上来说是有，大相对来说上好的学校的人，他可能出来有一份好的工作，这个概率是比较高一点的。但是不是说上好的学校就肯定能够有好的工作，有的人上了好的学校都没读完就一夜啦，有的人可能就出家啦，有的人是自杀啦，就是什么事情都有，但是也有的人是自己出来创业了。对不对？所以跟你学校没有关系，一个人最终的成功跟你上什么学校是没有关系的。OK， 比方说马云他上的学校很普通嘛，他很成功，对不对？他跟他学校有什么关系啊？那为什么马云能够成功？马云成功不是因为他上了什么好的学校，也不是因为有补了多少课，小学的时候，对不对？马云他真正成功是因为他自信，他在做他喜欢做的事情，这是最重要的。一个人只要他去努力去做他喜欢做的事情，他是肯定可以成功的，无论在哪个领域。那作为一个妈妈来说啊，所以你应该作为妈妈的话，作为你如果说你是一个陪读妈妈，你真正应该担心的不是你任何事情都不用担心，但是你真正应该关注的是怎么让你的孩子快乐、自信、自由，达到心灵的自由，而不是焦虑。只要焦虑就是心灵是不自由的。那么怎么可以让你的孩子快乐、自信、心灵的自由呢？首先妈妈自己要做到底，妈妈自己做不到是不可能的。这又讲到了，所以说呢，要孩子好，妈妈、爸爸妈妈还得优秀。
啊，你说可以这么说，但是也不完全是这样，就是你不用优秀也没关系，因为你我们一般讲的优秀就是说他有什么学历，他有多少收入，对不对？我说的是你只要自信就行了，自信不是说一定要有多少钱就可以自信的，你自由就行了，心灵自由的话谁都可以做到，每个人都可以达到心灵自由，但这是可以学习的，也许你可能有的人可能没有这个，现在还不明白，但是这个可以学习的，甚至这是可以免费学到的，你只要愿意，你觉得这个事情很重要，你愿意去研究去钻研，你是可以做到的。嗯哼 ，OK。但是你如果把太多的精力花在孩子有多少时间要做功课，那个我就完蛋了。那这是完全错误的方式，这是一个方向就错误了。嗯哼，努力的方向错误了，所以你是不可能不焦虑的。我不知道我们的观众朋友、听众朋友，对姜老师的这个说法，同意不同意哈？我总觉得好像。我还有点不完全同意，我总觉得还是有一个目标在那个地方好，还是要去多学习好。OK， 有一个目标是好，但是呢，我也没有目标，我也不是说没有目标，我的目标就是自信快乐。嗯，啊，这是更大的目标。嗯哼，你的目标就是要把这个题目做好，这个考试考到多少，要上大学，但是我这个是更长远的目标，这是一辈子的目标。你说哪一个目标更重要？你一个人自信快乐的目标重要呢，还是说考上这个名牌大学重要？那就是目标有短期、中期、长期。对，就是，但是我认为这个自信快乐的目标是更重要的。嗯哼哼。OK， 因为上不上好的大学，前面不是说了吗？上了好的大学，有的人，我好像去年看到一个人上了北大了，后来好像把他妈妈杀了。哎，对。那就是这个自信，他没有自信快乐，没有那个不接受自己嘛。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比那个考上大学更重要的一件事情。你看这个妈妈就失误了嘛。这个妈妈就很严重失误嘛，她把孩子培养到了北京大学，但是她自己被孩子杀了，这就是她后面更重要的事情她没去考虑嘛，没去关注嘛，是吧？好，那个我刚才跟蒋老师探讨这个问题哈，我们的听众朋友不知道您有没有您的看法，如果有的话呢，希望在我们的评论区里面可以留下来，我们来共同探讨。那这期呢就谢谢蒋老师，我们的节目到这了，谢谢。OK， 好。